长春的阳光散落一地，空气中弥漫海水的气息，爸在课桌老师的话听不进，开始幻想着不期而遇，闹钟被你打下了烙印，想要跟你走近但没力气，觉得自己还不够帅气，下课铃声给我注射兴奋剂，奔出教室走廊阳台看风景，你的背影早已让我心动不已，偶然对视感觉我的心律不齐，哎，你的侧脸带我来到夏威夷，阳光沙滩也比不过你风景，微博一笑，青春将我给尽。